主要是平台这儿，这非常。开不，我发现一块陨石。开吧，我发现一块陨石，给我整没了啊！什么呀？给你吧，你就从月球上飞下来的，看看燃烧的，充分吧？哎，这真是一颗陨石，是一颗陨石。然后这块都是被砸的。啊，你喜欢吗？送你了。好的，谢谢师爷。不用谢，我看开文也不太喜欢。从月球上飞下来的。哎，整我一身水，这凯文。热狗，你是把这衣服给它塞底下。OK， 没有问题。没有，我塞底这个面包。OK，没有问题。塞底下那个塞底。燕玲，给我做个热狗啊！是。几点了？12点吃饭。啊。这是钓鱼啊。看到吗？这俩脚踩，然后它这个东西就是往前去的时候它往后踩，然后往前踩的时候它就扒水。它两只脚在伸到外面去。对，因为它有油，它还有动的电机的。哦，还是电机。还有导航仪。那是鱼情。它哪里有鱼？这个东西还有控制方式，这个。你知道这是啥吗？这就是螺旋桨，它蹬的，脚踏的那个。它就这样来回来去的摆。它这是个尾翼啊，控制方向的尾翼。对，控制方向。这是尾翼。嗯。手还可以呢。啊，它这是插底下的。
你看，它一蹬就走了。哎呀，速度很快呀！他走不了多远，那可能到大理都大完了就那啊，那也不能。有点就直接。杆下去了，看到吗？拐去了，这不？啥？那边是一台下河。我把河道扩宽。哎呦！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别！马上这水就挖透了。我今天的任务，不开那个谁，天天，你挖到这嘎达，这水就自动流下来了，挖到这儿就够了，不会挖到那儿，挖到这儿就够了，水就下去了。咱们现在要进行的是最难的一关，上河。有你的。哎呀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就把这个算一下。不能搁点酱啊。没有酱。